在福建这边啊，我们看一下这是音频的技术，刚刚按照调试完，这边在实际。这边这么多领导。这个是吸出来的黑板的效果，光亮光亮。看一下里面的结构，它里面就是模拟一个人工插板啊。然后我们看一下洗出来的效果。这是我们刚刚拿的板，放进这个板洗出来的效果，干干净净啊，上面所有的胶都没有，上面一点胶我们看不到。